大家好，现场有来自我们抖音的客户反映他的刹车抖动以及刹车皮有异音，我们检查一下这台 Toyota Altis 它的刹车系统出了什么状况。马上跟着远方的镜头，我们来看它的实际状况。马上我们来检查一下这台 Altis 的刹车系统，刹车盘这边有高低的状况，这边有刺钩的状况，刹车盘都碳化了。我们进行研磨以及更换刹车来令片。我们现在马上来检测一下它的刹车盘的厚度够不够。拆一下旧的刹车盘，我们检测一下，目前它的厚度约22左右，那它的底线差不多19厘米左右，还可以修复研磨。我们进行研磨，这边有严重的刺钩，高低的落差蛮大的，进行修复。刹车盘拆装之后，我们检查一下它的刹车盘底座，这边严重的生锈以及锈蚀，待会要进行除锈以及防锈的处理。刹车盘的部分一样进行清洁保养，这边也要进行除锈以及防锈的处理。透过专业工具，我们先进行除锈的动作，将上面生锈的部分除锈完成之后，我们再进行刹车盘的修复动作。我们看一下除锈前跟除锈后的差别，这个是除锈完成，这个是还没除锈的。继续细部除锈，螺丝孔里面都有除锈。我们修复前先看一下它的误差指数，约10条左右 0.10 mm， 待会进行修复。我们进行通风口除锈处理，通过专业工具进行除锈。除锈之后，我们还会进行防锈处理。防锈完成，我们先把它吹干之后，再进行修复的动作。师傅开始进行刹车盘底座的除锈动作，将锈蚀的部分除锈之后，再进行防锈处理。我们透过专用工具进行除锈。除锈完成之后，我们进行防锈处理。完成。透过专用的仪器设备，我们将刹车盘进行修复，内外是修复前后的差别。透过专业工具，能有效将刹车盘的底面修复。修复完成之后，我们还会透过日本的千分表来进行测试。刹车板修复过后，我们使用日本千分表检测一下它的误差指数，实际测试目前约0的位置。很多网友质疑说，我们这支指针没有贴在盘面上面，我们看一下，它整支指针是在刹车盘底上，指针的部分也有稍微在抖动，但不明显，就连0.01 mm 都不到，所以数据非常漂亮。之后我们进行组装，立面的除锈防锈我们都已经处理完成。内部也都有进行防锈处理，完成。刹车碟盘组装，我们透过扭力扳手进行扭力磅数锁紧，将2颗螺丝平均扭力锁紧，扭力磅数为110牛顿米。我们更换高灯的刹车来令片，使用扭力扳手进行扭力磅数锁紧，将2颗活动螺丝扭力磅数锁紧，确保它的维修品质以及效果。这就是整个刹车盘修复以及金属陶瓷刹车来令片更换步骤细节。以上的叙述是我们针对这一台 Toyota Altis 刹车盘修复以及金属陶瓷刹车来令片更换步骤细节。大家看了，如果有不懂的地方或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，让远方来告诉大家。